6、7、8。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4、2、3、4、5、6。好，4个八拍是这样做。好，第一个八是上去，第二个八是踏点回点，踏点回点。第三个八是右手右手，左手左手，然后拍手拍手，都踏点回点，踏点回点。好，第一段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3、2、3、4、5、6、下4、2、3、4、5、6，再次1、2，风，茶底上的风，再来一次，做4遍。1、2，右脚，2、2，左脚，2、3、2、3、4、6，做4遍。开始，副歌，双手交叉，1、2、3、4，在这里好，对，1、2，一起交叉，交叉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踏点踏点，这里踏点踏点，5、6、7、8，摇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这个1、6、3，敲一下，敲一下，右左右，左右做，右左右，左右做，好，再来一遍。第二个下半段哦，有一点点不同哈，一样，交叉3、4，交叉7、7、8，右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来，一样做这个动作，所以不同的方式。踏完之后的话，第一次是这样，第二次的话呢是叫大家一起歌词，可以叫大家一起，切换不一样。右，左右，这个动作就像第一次节奏，踏点回点，2个8之后，记得停，从头风。第二次节奏，右边小跑步，双手，左边小跑步，双手，右边小跑步，双手。左边小跑步，好，安利的后，然后再跳投，第2落，第2落，踏点，出去，上半段，做完了之后，下半段一样，交叉拍，踏点。